生姜加一物，止咳又化痰。我们有很多人啊，老是哎呦我的妈呀，各种的打点滴呀、打针呀、吃白药片呀，各种的偏方，什么方法都用完了啊，就是咳嗽不止啊。这个方法呢，一定要是那个咳出来的痰是白颜色的，而且很多的啊，这样的人才能用，知道了吗？我们呢，把这个生姜啊，一定要把它榨成那个汁啊，然后生姜汁2，然后蜂蜜呢1，然后用慢火把它们熬得很稠的这样的啊，然后就可以了。每一次我们吃的时候呢啊，就是挖一小勺，你看啊，用温开水啊把它冲着的，然后就把它给喝下去了啊，一天吃3次。你看啊，最近这个天气啊，咳嗽感冒的啊。肺炎的啊，什么东西的啊，太多了，都在咳啊，所以这个方法你一定要把它给保存起来，然后呢，给我们的家人，给我们的自己啊，把它预留在那里啊，可以喝一点，然后以备不时之需。你学会了吗？啊，还有呢，就是我们拍一个地方啊，就是我们的这个肩胛这里啊，这个位置啊，这2个位置啊，你就用这个小拍，哎呦去拍，拍完之后你都会发现，哎，自己这个地方越拍越清透，越拍越舒服啊，真的好轻松好舒服啊！这个地方你们一定啊，要拍咳嗽的小姐妹们啊，你们没事就拍一拍。如果你们平常时间不咳的话，也要拍一下这里这个地方，拍着的，你会发现，哎，自己的心情会越来越好，自己的啊这个心门啊，老是感觉打开了，也就敞亮了啊。这个锻炼你可一定啊要做起来。今天于姐就分享到这里了啊，没事儿多锻炼，多拍这个地方，心情越来越好，人呢越来越美丽。好了，记得关注我，下一个视频见啊。